们沿路看过来，有这个水，就是野生的白鹭啊，还有这个夜鹭啊，觉得这可能也算是一种生态旅游吧，因为我们的游船可能也是电动的，可能减少这种城市的污染啊。很激动啊、嗯！来了以后看到这个，以后要天天来了，经常来。我今天是路过，正好看见，啊、嗯，没有想到这个地方搞这么好。这我在吃饭的时候，回过头来就是窗下，就是苏州河就这样，所以我们就在旁边，就是近水楼台先得月嘛，天天晚上来。啊，以前就是差的房子，这里全一路上全是工厂跑步区，啊。现在改造了好了，人家都有什么都有这个心情啊，想看一看，一路看过去，这里路线都通了，以前都是不通的，现在这个边上这个观光平台都通了。